诗歌屋，诗歌屋。两千多年前的古印度，那个民智未开的时代，在卡比罗维国诞生一位救护世间的角色，伊就是太子悉达多。悉达多悟道成佛后，开始以深深微妙的神法来度化众生，在灵鹫山初转法轮，以经王妙法莲华经开启佛的智慧大门，引导众生航行浩瀚法海中。佛陀说法度众49年，在涅槃圆寂前不忘叮咛弟子，佛灭度之后要以戒为师，严持奉行如来教法。佛陀前世曾经历过100亿次的轮回，幻化成有情无情众生，因应众生因缘，随分随时随处演说佛法。佛陀教化众生无数，足以堪称为世间的生命导师。正法永驻，如来法身不灭。欢迎收看《释迦佛外传》。佛说一切众生都有成佛的可能，何况是女性？所以修学佛法是男女平等的，罗汉的果位也不分男女。佛是彻底的解脱者，圆满的智者，男性可以做到，女性也不例外。然而佛教在2000多年的传播过程中，确实受到印度本土乃至传播各地的影响，产生许多女性障道的说法。特别是过去男尊女卑、重男轻女的封建社会，娑婆世间的有情众生，不论智慧愚痴、贫富贵贱，都和性别没有太大的关系，因为即便是女性，也能体悟无常，也能修学佛法。华严经中，善财童子参访53位善知识，其中女性善知识就有10多位。没有大爱到发心出家，就没有比丘尼僧团，没有韦提希行法，净土思想也难以宣扬。在古印度时期，有着相当严重的重男轻女的观念，其实世界各地都是如此，不是社会独化。因为查甫的以传宗接代为主，未来有继承权，所以男性的地位由于女性，或者就女性的10种业种向大众开始。第一，出生的时候，因为爸母有重男轻女的观念，每一次见到生女儿时，都会割掉目头。心中就会十分厌恶而不快乐。第二，在养育期间，爸母总认为查某囝饲大汉之后就是别人的，所以未尽心养育，甚至唔予伊读书，爱勤做家事。第三，女子中大之后，为了要找一户适当的婆家，爸母爱非常挂心，担心嫁出去之后会受到婆家虐待。第四，身为女人，爱以礼俗，袂使随便抛头露面。一出房门就爱衣衫整齐，一出家门爱格外小心。因此，面对生分人，犹如见到牛鬼蛇神，心中上升恐惧。第五，女子中大之后，爱离别爸母，嫁入夫家，为身他世，必须以夫家为重，袂使随便回娘家。若会听到这搭，感觉家己相当委屈，家己佛陀讲的有理，
句句拢讲着家己的心声。佛陀察觉到玉叶开始审视家己，便问说：“恁听到即搭，心中有何感想？”那位新妇加上夫人，频频擦拭着目睭角的目屎，只有玉叶感到愤愤不平，伊说：“女人生来业障多，全拢是因为男人。女人委曲求全，拢是咧顾全男人的面子，真是替全天害女人叫屈。”大神不说：“女人之所谓女人，就是爱做男人的后盾，可别在男人面前争风头。”李神不说：“如果女人并不在，男人讲一绝不讲理。女人生来命贱，一世人只能依靠男人而活。那是男人无地的啊，女人怎样能活落去？女人自叹命薄，但玉叶无这样认为。伊讲，佛陀拄则所讲的这五种业障，拢是因男尊女卑的观念而起。身为女人，想要提升家己的价值，只好将心思放在家己的容貌上，以最美丽状态来掳获男人的心。我当初安尼做，一点啊拢不为过。”佛教讲因果，过去种的因，现在受报，称为现报。如果现在不受报，未来才受报，可能在下一生或在下一生，就是生报后报。当恶业果熟，业障现前了，就要受报。所以修行学佛，了解因缘果报的道理，一旦业报现前，也要甘心甘受。如经典中说，逢苦不忧，知道今生的苦是自己过去所造的恶业成熟。当我们心中一念不生，什么念头都没有，就是无为法，就是实相，当下这个心就是解脱。能够依这个道理来起观照，在日常生活中逢苦不忧，忍心不动，善业现前，福报现前时，也不生欢喜，不生我慢，欲乐不喜。西方法界推出释迦佛外传，讲授释迦佛对太子教五德，法官证得无上正德正觉，到最后成佛的一生。精彩的节目需要大家做伙来扶持，让释迦佛外传的节目透过西方法界感动人心，请扶持节目制作经费。话播的号码42274784，号名西方法界基金会。玉叶为过去家己的行为抱不平，这一点佛陀完全会当理解，所以也无提出反驳。佛陀用意是要甲玉叶讲，人的身躯会随着时间而衰老，美貌也不复存在。于是接下来讲到以下五种业障。佛说：第六，女人怀孕时，身体会呈现种种不安，听到一粒大巴肚，行动相当不方便，就连在睡也无法睡得安稳，真是苦不堪言。第七，女子生育孩童，一到了临盆分娩时，痛疼是万分难耐，如痛心裂肺一般，万一难产，也会殃及家己或是孩童的性命。第八，如做一切生活琐事，必须仰赖丈夫，万一失去枝条，家庭经济就会受到影响，因此心存恐惧，时时刻刻挂心失去丈夫的疼爱。第九，女人生性爱好虚荣，化妆打扮只是浪费时间，是不足处。其实女人身躯时常不净，多依男人。
第十，如主心多猜疑嫉妒，好谈是非，喜怒哀乐变化无常，身心形象不得自在。佛陀所记的第九种业障，便是女性的生理期，这是为了培育生命而产生的机制，确实是相当困惑着女性。但女性确实以欢喜心来接受伊，伊以和平共存。以现代的观点来看，未使算是业障。若会听了佛陀所开示的这五种业障，内心相当震惊。佛陀是一个大男人，为何会洞悉女人的心思到如此幼稚的地步？心生起万分佩服之意。佛陀对着若会说：“若会，女人有了这种种业障缺陷，面容虽是美貌，但有什么值得骄傲？何况青春美貌是短暂的，因着岁月而衰老，撩魂会布满整个面容。当美貌不在的时候，又有什么可以在男人面前炫耀的？”玉叶惊怕的用双手摸着家己两边嘴皮，然后按着面难过的哭了起来。在场八个女性听完佛陀的开示，家己心又切切烟，句句拢击中家己的内心深处。玉叶畏缩的看着佛陀，鼻仔抽搐地问佛陀说：“那么，身为女人的我该怎样做呢？”佛陀知影玉叶昔日交怀散漫观的心，在此刻已经收回来了，恢复本来的清净心，所以又再如何地说：“玉叶，你问我作为一个女人该怎样做才好，就让我来跟你讲吧。你现在是人的妻室啊，应该爱奉行五种福德。”玉叶有所不解，因为伊的爸母从来无教过伊，身为女人爱修福德。从古至今，女性的地位一直被压迫，但不论是比丘尼或优婆夷，始终走在拔苦与乐、修行正悟的路上，不曾蔑视性心。佛陀也在严格的种姓制度与严重性别歧视的环境中，随缘善巧保护女性修学者。许多卓越的女性或为众生勤转法轮，或身广长舌相宣说妙法，或以慧光破诸暗，或既拔沉溺，让佛法常兴。所谓的人间净土，是希望把净土带到人间。因此，由两性组成的人类社会，缺乏任何性别的参与和支持，人间净土便难以成就。所以，以性别而认为自己天生优越或低下、自大或自卑，都不是净土中的理想。佛陀对玉叶说：“作为妻子的对待丈夫，不只要做到五福之外，也要进一步奉行五善，弃除四恶。”玉叶睁大目睭，内心的小剧场上演着不平的剧码。女人的地位已经如此卑微，也搁爱修这五善，也爱弃四恶。苏达中者在一旁听甲，内心欢喜足足的，心想佛陀果然有办法，将玉叶刷到家，福福大大。我看玉叶一声有够伊修啊！佛陀看着玉叶说：“我知影你内心有所不平，但你先唔通急着反驳，先听我将话讲完，你就能通盘了解了。”玉叶将经书按来落来，听佛陀继续讲落去。佛陀继续说：“这五善记的是第一，
早起烫水洗头洗面，暗时睡前注意门户火烛，必须亲力亲为，不可推诿别人。第二，丈夫特质必须忍耐，不可随意回嘴，不可怀恨在心。第三，一心修复为强不及，不可再生邪念。第四，相愿丈夫长寿，丈夫远离家门时，依旧爱整理家务，不可再怀离心。第五，不念丈夫恶，想记丈夫的好处，有秘密必先奉敬丈夫，未使成家。玉叶频频点头称是，唔敢加做反驳。佛陀再继续说着，奉行五善以外，当然也无够，也必须去四恶。这四恶是：第一，迷恶生民，日出迷起，丈夫特质欢言相讥；第二，迷迷生相，恶习依附，对夫疑心，相准邪念；第三，不敌家事，沉溺于游戏，到处碎人当地，多尽他人是非；第四，爱慕虚荣，争奇斗艳，争分轻重，见识他人。佛陀向玉叶所点出的这四恶，便是玉叶目前所犯的过错。玉叶听了之后，深深检讨，佛陀所记一点啊拢无假，让玉叶完全无法反驳。玉叶对佛陀说：“我知影错了，我真心悔改，恪遵教诲，努力执行。”佛陀说：“玉叶，妇女那能奉行五善，便会受到众人敬爱赞誉。今后何不降临，得及子孙？若是触犯此四恶，夫家不喜，自己本身都有灾难，现世之心不得安稳，万行事情不能称心。若会你希望做一位行善的妇人，也是一名作恶的泼妇呢？”玉叶听佛陀这样一问，霎时泪流满面，喉甜地说：“我真是一个愚夫，过去自以为是，如今听了佛陀教化后，犹如为梦中乍醒。佛陀，请接受我衷心的忏悔，今后我一定会善尽福德，未阁生起骄慢无耻之心。”佛陀赞叹玉耶知过必改，玉耶也恳请世尊为自己受戒，戒为世间大明灯，能消无始长夜暗。皈依三宝是学佛的入门，受持戒律是信仰的实践，能够发心受戒是最胜福田，最大功德。佛法八万四千法门，法门虽多，戒为根本。所以佛一教经里说，戒是正顺解脱之本，有戒可犯是菩萨，无戒可犯是外道。菩萨修因，众生主果，持戒是助道的因缘，是修行的根本。受持五戒得人生，受持八关斋戒种出世善因，受持菩萨戒以最胜菩提心，尽未来际行菩萨道。某一回，佛陀为交沙弥勒国顺着恒河的流水，进入摩揭陀国的罗瓦基城。当时的罗瓦基城内有一位富家公主，透早起来便来到郊外的园中，身上衣服用淡，然后头毛也过淡，接着恭敬合十，先向东方礼拜，再依次向南、向西、向北以及向上、向下共六方进行礼拜。
有一日，我倒在行脚吐步的途中，无意中见到这一位向六方礼拜的男子，我倒向前关心地问说：“善男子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为何一大早就出城来到这郊外？头毛衣服拢全澹，向着东南西北上下礼拜呢？”男子看了看佛陀，好亲像书展相识一般，高斟酌一看，惊奇地说：“原来你就是佛陀啊！我早就听说你的名号，但拢无机会亲眼目睹你的慈颜，并且聆听你演说善法。如今会当如此近距离小悟，真是我前世修来的福气。真无好意思，我实在是太欢喜了。未记得自我介绍，我的名字叫做善生。拄则佛陀问我为什么要向六方礼拜，这原因是父亲临终的遗言交代。我也无想去问因果，只觉得爱尊重父亲，基于孝顺父亲，所以我就每日照例做。以为父亲在天之灵，佛陀慈悲的点点头，面露庄严地说：“先生，你礼拜六方，这只是一个名相大称，在宇宙的虚空之中，哪有东西南北的方向呢？”先生规个人愣住了，心想：难道是家己错了吗？也是错误理解父亲所交代的话。我得看了看神圣说：“在我的教法中也有六方，但是并非你所礼拜的六方。神圣是当立金刚蒙不着头绪，怀疑地问佛陀说：‘佛陀，请你慈悲开示，为我解说圣贤法中的六方是何意？’”佛陀对善生说：“这是你的知见产生了障碍，你必须抛掉过去所有的认知，以盲目的心思来思维我的教法。”善生从脑海中清理一遍，扫空过去所听闻的道理，也包括父亲所交代的话。善生用认真的眼神看着佛陀说：“佛陀，我准备好了，可以接受你的开示了。”佛陀说：“先生，做人要先知道四种结业。”佛陀说的四种结业是明白杀生是残忍的恶习，知道窃盗是损人的行为，了解邪淫是痛苦的根源，明辨妄语是虚伪的欺骗。这四种结业也就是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邪淫、不妄语。戒的本质是不侵犯，从不侵犯他人中完成自己身口意三业的清净。戒是摒除习气，立志与贪嗔痴烦恼对抗，所以受戒也是一种修行。因此戒不是束缚，而是生善灭恶的工具，超凡入圣的种子，是入道的根本。如《大波涅槃经》中说：“一切众生虽有佛性，要因持戒，然后乃见。因见佛性，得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”持守戒律，能够调伏转化我们内在的烦恼。感谢您的收看《释迦佛外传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Oh,
将心甘